那也是，咱们条件那么好，也许到了美国能遇到一个比孙义伟更好的人呢。再说你们俩什么话都没说明，连男女朋友都不是。好了，小田小姐，楚笑笑可不可以邀请你帮我最后整理一下那个书箱啊？那好吧。哎，对了，你妈怎么样了？她用那20万开了一家小公司，说要白手起家。嗯，笑笑，我有预感，等你回来的时候，你妈的小公司一定要变成大公司了。哎，嗯，你的预感一向很准的。哎，是汽车模型。1999年大学生汽车设计大赛1等奖，孙义伟，孙义伟设计的。一开始就是赢不了的游戏，为何我还是固执地玩下去？所有的游戏规则都有你的，而公平竞争你却没写进去。为了下一步棋，我苦苦发呆，却一叫我注定。我就不想和你说谢谢。挖了个坟墓将自己掩埋，我知道你也不想和我说谢谢。别走，我输得彻彻底底无法翻身，只开一次花的珠子就开一次，赢不了这场游戏我太认真，开一次。所有的劝阻我都不加理睬，我明白这游戏一旦结束无法重来。经理，您的快递。啊，谢谢，你忙去吧。啊，好的。这一招我注定要狠狠地摔，我挖了个坟墓将自己掩埋，唯有安慰自己是上天安排。我输了，我输得彻彻底底。谁让你动我东西了？给我让开！紧张干嘛呀？不就一破车模吗？干嘛那么小气？赔你不就得了？我活该，所有的劝阻我都不加理睬。我明白，这游戏一旦结束。哎，赶紧走，赶紧走！怎么了？楚笑笑要去美国了，去美国了！快快快，快走，快点！这个车模是我赔给你的。因为我知道他在你心里有多重要，更知道他对你来讲意味着什么。汽车是你的最爱，我希望你能从从前的阴影中走出来，重新回到你最爱的汽车行业。我相信那才是你最快乐的事。我已经决定去美国了，因为我妈为我付出太多，我不想让你失望。另外，也因为童杰，他虽然病得很严重，可他仍然没有放弃自己的梦想和事业。
他的坚强和执着让我震撼，让我更加有信心追求自己的梦想。当我看到你送给我的貔貅的那一刻，我就知道你也一定会支持我的。最后，我希望你和童杰能快乐地度过每一天。我衷心地祝福你们。再见，笑笑。谢谢你来送我。别这么说，笑笑，其实我一直觉得挺对不起你的。对不起我？我总觉得不该把童杰生病的事告诉你。虽然我希望童杰不要有什么遗憾，可你也是我的朋友，我也不想看到你难过，你明白吗？我还以为什么事儿呢，原来是这个。谢谢你，逍遥，谢谢你把这件事情告诉我。如果童杰就这么孤孤单单地走了，他会带走太多的遗憾。以后我们每个人都会跟自己过不去。孙一伟能遇到你是他的幸运，童杰能遇到你是他的幸福。笑笑，我看时间差不多了，快进去吧。嗯。我们走吧。我要穿越站在你面前大声的宣告，我想要和你白头到老，就算平平淡淡的也好，天天听着你在耳边唠叨，我还在你身边傻傻的笑。我想要和你白头到老，珍惜这爱的每分每秒，直到那一天你我都会变老，星星伴着白发依然闪耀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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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谢谢一伟，如果你还把我当成朋友的话，就别再跟我说这两个字了好吗？对不起，一伟，可我还是要说，谢谢你带我回竹林，谢谢你让我找回了我们从前的记忆，谢谢你给了我这么一段美好的时光。我就是走了也没有什么遗憾了。别说这些傻话了，时间还长着呢，还有很多好的地方等着我们去呢。一伟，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吗？什么事啊？我走了以后，你一定要把笑笑找回来。我知道，其实你心里还一直惦记着他，你和我在一起对我好照顾我，其实是因为你觉得这是你的责任，是因为你太善良了。我不是抱怨你，我是真的希望你可以真正的面对你自己的感情。笑笑是个好女孩，
虽然我只见过他两三面，可是我能感觉出来，他也很爱你。我知道你关心我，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照顾自己，照顾自己的感情。我只希望现在你能够好好度过我和你在一起的每一天，好吗？逸伟，其实我早已经去过竹林了，我知道那两棵竹子已经开过花结过米了，我也知道那两棵竹子已经枯萎了，黄了，谢了。谢谢你在带我去竹林之前让柏林大叔换了两颗翠绿的竹子，也谢谢你还记得上面刻的那些字。可是要走的终究是要走的，不过如果真的有下辈子，我希望我能够做那颗竹子，一辈子只开一次花。